八月十三日是传统的七夕佳节，以此为卖点的爱情经济随之迅速升温。除了鲜花、巧克力，今年活体萤火虫也被不少网商卖家搬上七夕礼单。情侣享受浪漫的七夕节成了萤火虫的七夕节。记者在电商网站淘宝网上搜索萤火虫，跳出两万多个宝贝，我的爱只为你发光等宣传语让人心动。记者注意到，单支的价格在5元左右，一般50支起售。从成交记录来看，由卖家30天卖出上百件，多是50只以上的活体萤火虫套餐。萤火虫作为礼物虽然浪漫，但其成活率却是个大问题。萤火虫的生命本来就很脆弱，再加上近期天气炎热，跨城运输至少要1-2天。很多买家反映，一罐萤火虫送到手时已经死伤大半。不少卖家也坦诚，高温天的成活率很难保证，到货后死亡速度也很快。需要养吗？它每天都是需要，每天都是有损耗的。每天都有损耗是什么意思啊？对，每天都会有死亡的。哦，这样啊。啊，对对对，就前面1-2天死亡的这个比例相对小一点，后面就会非常大了。哦，就一个礼拜可能就都死了是吗？那要看谁养了，有些人养一个礼拜还可以剩一些，有些人养了2-3天可能也就没了。虽然活体萤火虫受到很多情侣的追捧，但也有不少网友和环保人士提出质疑，认为这是一种残忍的浪漫，不值得推崇。经过可能运输了之后，只有很少量能够成活，这个礼物的意义不是很大。另外这个礼物我觉得你到大自然里面看到这个的效果比你大到家里来更好，而且这个现在不是很讲究这种动物这种保护啊什么，你这个对生命的就是尊重也不是很好。也有动物学专家指出，萤火虫发光是为了吸引异性交配，大量的野外捕捉不仅会影响萤火虫的生存，也会影响它们的正常繁殖，进而破坏生态平衡，所谓的浪漫并不可取。